静听，擦去你泪光，再抬起头，勇敢向前走，紧握着我们的双手。朋友，请不要害怕。俺在祈福暗会进前，俺要用一贯的献敬的仪式来表达俺对上天的诚心敬意。在座所有好朋友，咱看到咱的家园，看到咱六一店的所在，看到咱的事业，看到咱的家庭，看到咱大家厝边隔壁，咱拢同款，心嘛是遮疼。一贯都全体道亲，同款用爱心甲恁徛斗阵。所以在这一个月内底，阮所做的可能嘛毋是有够，嘛无真多，但是阮已经用阮的全心全力来为咱所有乡亲会当做的，阮尽量来做。希望你嘛看有，你嘛听有。所以大家感谢阮一贯都总会，咱的理事长带着一贯都全体道亲来做这场所有的工课，热烈掌声欢迎我们一贯都总会理事长来为我们今天的祈福晚会给我们做一个开始。那我们用这一场的感恩祈福晚会，一方面来祈求上天慈悲，也祈求诸天神圣仙佛多加批多护佑我们台湾，我们所有善良的老百姓。那我们相信今天只是另外一个重建美好家园的开始，我们希望一份心一份情一贯道永远跟大家在一起，共同来努力创建更美好更温馨的心灵现实的家园。在这边祝福今天的晚会顺利圆满成功，祝福所有的乡亲平安健康，前途远大光明。谢谢大家，谢谢。将勇敢坚定放进你心房。我们这次救灾有四个单位，最重要的是六龟的深威道场，到现在还有3000人要帮助他们，每天都要补3000份的便当，灾民不算，那是服务人员、工作人员。还有预警那边的，我们宝光玉山的那边也有将近1000人在那边，也是一个月的功夫。再来是我们京中，还有我们临边这边一个慈济堂。所以我们本着我们恩师他老人家的教诲，我们的宗旨也就是要帮助所有需要帮助的人，只要我们有能力，只要我们知道，我们绝对不会退缩，我们绝对也不会缺席。9.21地震如此，88水灾也是如此，这一个月以来我们的志工投入可以说是任劳任怨，无怨无悔，只希望让我们所有的同胞能够在最短的时间回到自己的家园。非常感谢各位，感谢咱道亲，咱的这些好朋友们。这次咱家东跟南北乡受到这次咱的莫拉克风灾的灾害，甲损失会使讲是非常的严重。各位在这时阵，真感谢咱的一贯道，咱这的道亲，大家来到帮忙，帮忙给咱这乡亲，会当来有电动，还佫有物资的支援。因第二天因都拢失败啊，会使给我非常的甘心就对了吼。自以来的大灾难，降临伫南鼻乡甲嘉东乡，初八开始，阮的道一贯道的道亲第一时间就赶到现场来分发热食。过了，大家拢在努力的整理山吼，恢复家园。
阮一贯都道歉，有哪无名无义，为着阮受苦受难的灾民，阮的乡亲呢，来重建家园。咱乡亲伫遐三工三，阿来救袂出来，把肚枵。伫上届艰难的时阵，咱一贯的道亲，伫咱南州金钟医药院马上号召全国的道亲，我来到咱来比家当，给咱送上届温暖的热食。咱的县长同了解到咱的一贯道，在咱的那边，在咱的家当，咱所投入的物力、人力，包含所有的精神力，大家都有目共睹。县长代表全体的乡民，致赠我们一贯道总会奖状，由我们总会理事长代表接受，为一贯道全国的道亲，这份的热忱，我们代表掌声。的奖状给我们一贯道南部赈灾中心金钟育幼院，由我们的院长代表接受，掌声响起。我用对点的婆婆先给我拍几拍，喊一次加油！再造我们的林边，再造我们的家都，再一次全体用热烈掌声，加油的掌声。一贯道，八八灾后祈福，感恩晚会，让我们敲希望的时钟，多少祈祷在心中，为救灾者、受灾者祈福点灯，让大家看不到失败，启动永远心脏。失去他。